照亮人们的梦想，充满了爱和希望。其实我来到协会哈，那当然我有邀请，那当时也邀请太太一起来了。那她正好上班的关系，她那一期没办法来。我太太是在后面1、2期她也来了啊。那太太来了以后呢，我女儿哈，在后面1、2期她也来了哈。正好利用在暑假的时候，所以我觉得协会哈，它是一个，因为我来讲，我是一个算目前就是没有太大的毛病，来这边了解学会的宗旨，然后好像这个团体不错，然后有很多人在这边得到一些帮助，也有很多人在这边他也愿意帮助别人，所以来协会以后，我觉得协会它是一个希望就是说把一份对的事情，透过一群团体然后来协助一些需要帮助的人做一些这事情。不过我觉得讲这个事情有时候我们会觉得有一点，一开始的那种好像我不是有要那么远的地方。可是我觉得我们在协会第一个时间点就是很多人就会说，我是来运动，我是来练功。我想这个都是很基础的一个认知啦，一开始。可是我觉得像我们人，每一个人都有一个需求。如果你是有需要的人，你是有生病的人，或者是你需要，人想说，我想做一些志工服务的人，其实在学会大概都可以找到你一个角色或者一个定位了。所以我进来这边的时候我自我认知我觉得我来协会有一个很重要，而且就是说对信托员来讲，就有一个我觉得不错的一个团体，我觉得可以参与的一个团体。其实我是一个很持续参加的，所以我觉得我来协会第一个，我真的学到人跟人之间，除了彼此之间的一些基本的一些情分以外，其实还有一些责任，所以因为我们在这边，我记得我前来基础班的时候开始转的时候，因为自己的基础功下的不够其实我转的并不好，真的转的并不好。可是我们在启动快转的时候大概有4、5个男同员在协助我，慢慢，其实我那个关卡就过了。那我现在认为我自己转还转得可以啦，还转得不错，所以我真的觉得，在协会，我们在这个地方其实对自己的心理上有一些调整，对自己的家庭里面有调整。像我进来这边，太太老婆跟着进来，然后女儿跟着进来，所以在家里面就变成有一个共同的话题所以我们实际上有跟人家分享就是说你觉得是一个不错的团体，其实最好的方法你要让你的家人朋友能够有共识或者是认同。所以我在这边，其实我来协会，我觉得对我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影响跟帮助，就是说，我们家人3位一起都到这个协会，其实这样子的参与我觉得好像是协会就这样有一个家庭的其中一个部分这个在这样子的话，其实对我们个人的影响它是一个无形，然后就变有形。有很多问题我觉得你可能讲的事情，在平常你会认为说，你为什么这样子？可是在协会的时候，本来就要这样子，所以你会觉得，在透过协会，对一个人，甚至于到对家人之间的关系他就会做一些改变跟调整。其实对我来讲，是真的在协会里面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影响。那所以，那其实我现在心里有一个感想，就是说，有很多同源借由我们有一些不同
分享他都会有不同的感受。有一些是我们癌友的分享，有一些是他身体状况的分享，有一些他是亲子关系的分享，我觉得都不错，都不错。可是我觉得，当你找到一个好的团体你要给自己一个时间，给自己一段机会，然后你要开始去认识他，而不是先有一个主见然后可能在一个好的一个机会就在你手中就流过去了所以在癌友新生命这段时间大概这边已经2年多，快3年了那我在这边我觉得其实对认识很多好朋友然后对自己家人的亲子间的一些互动有一些共同的话题，然后呢看到一些新同源他们的一些进来的一些改变我们看到有很多同源他们本来是因为生病的关系或者是一些因素他们来这边获得一些改变其实我们都会觉得说我们好像也参与这样子的一个过程中其实对自己心理的一些鼓舞认为我们一直在做一件好的事情，做一件对的事情帮助别人，其实反过来他也在帮助我们自己所以真的很高兴今天1501能够有这个机会担任大家的班长那班长是一辈子的事所以我们有时候都会跟别人讲，你不管有几位参与其实这个过程都很单纯。可是如果你能够真正了解这个协会，你觉得不错，你就是多花一点时间了解的时候，你再决定你下一步要怎么走。班长最后还是希望说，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分享给这些新同源有一个建议，就是说，大家当初来一定都是先有一份初衷你一定想要做什么事情，你才会愿意来这边嘛，对不对？你想对不对？了解那当你愿意来这边的时候，我想要给自己一段时间去认识协会，然后呢，认识协会跟你之间关系的建立，然后你很有主见的去了解跟学习然后当你决定的时候，你要有定见，去决定说你未来你想花多少时间在协会。我想，只要你愿意的话每一个人都可以给你完全的支持希望我们在协会里面可以看到每一个新同源都在这边学习，然后留下来，然后获得帮助，然后获得支持。最后呢，你还能够来帮助别人。